这个世界上有成功的人和失败的人，那你觉得最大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们看到有很多人学了相同的技巧和技术，可是有些人成功了，有些人却总也不成功。你觉得他们最大的问题，他们最大的差别到底是在哪儿呢？其实，成功之者和失败之者。 他们最大的区别就是你是否有能量。一个有能量的人，学什么都能成功。你会发现，有些人他怎么就的真的像天才一样，干啥啥都能成。哎，你身边是不是有这样的人呢？还有些人吧，真是学啥啥不成。你身边是不是也有这样的人呢？ 现在的社会，当我们打开电视，我们会发现到处都在宣扬正能量，说人要有正能量，你要传播正能量，你要跟有正能量的人在一起。那么,什么，什到底什么是正能量呢？简单的说，其实呢，就是所有能够带给你积极向上，能够让你更有力量的，那就是正能量。为什么呢？因为。 成功学教我们的只是一种表面的正能量。如果我们有量子测量仪去测量一下，你会发现，他口里并不一致。也就是说，他只是嘴上在喊要有正能量，我相信什么什么什么，可是他的内在却正在被他的低频所拖拽着。这样的人总是很不高兴。 这样的人可能努力着，可是他从来没有想到过要去感恩他的老板，感恩他的社会。他总是抱怨着，认为家庭环境不公平，认为老公对他不好，认为孩子不听他的话，所有的一切的失败的原因都在外在，而不在他自己。这些人无论他表面上怎么改变。 其实他从来没有真正的想要去改变他的内在，他从来没有真正的想要去心灵成长，因为他不能面对。我们再来探讨一下高能量的人、正能量的人，他是什么样呢？他通常非常的积极向上，他通常非常的感恩，他会一直很高兴，他身上仿佛有使不完的劲儿。 你看到他的时候，他总是乐呵呵的。你非常愿意跟他在一起，因为你跟他一在一起，你的心情都会变得非常的好。你说，连你都愿意跟他在一起，上天怎么会不眷顾他呢？当正能量的人遇到不如意、不顺心、失败的时候，他们从来也不抱怨，他们会在第一时间去反省、去观察，会从这件事情中汲取营养。 增加他的智慧，他会让这件坏事儿变好事儿。正是这群人改变了人类，而且对我们人类社会做了最大的贡献。听了上述描述，你觉得你是一个正能量的人，还是一个低能量、负能量的人呢？这很重要，因为它决定了你的人生是成功还是失败。我是顾怡，我会帮助你一起创造成功人生。